桥缸一下，发电机一下，空调压缩机一下，水泵一下，张紧轮一下，发电机皮带一下，点火线圈一下，高压油泵一下，废气阀一下， VVT 电磁阀一下，缺机油一下，再听一下发动机正常启动的声音。这下你知道怎么判断了吧？